请张院长跟交通部陈部长。请张院长、陈部长。郑委员早。哎，院长早。喂，你好。哎，你好，院长，我请教你一下，那个桃园的绿色捷运，你全力支持对不对？你是不是希望他赶快动工？我支持。那个郑市长有来行政院谈过这个事情，原则上我们支持。支持啊，但是你支持，你下面不动作怎么办？什么意思？交通部已经把案送到国发会，结果国发会啊就推三阻四，说啊他这个交通部送来的案没有表示意见。交通部说我送去的案、那个、跟郑委员报告，我昨天有请国发会来谈过，下礼拜一的委员会会排入。会排入啊，好，那我再请教一下。院长支不支持桃园的铁路地下化？这个牵涉到当初专业评估，我没有办法有意见。那个部长是跟委员报告，那么桃园铁路高架改成地下的建设，知识是非常体大了，而且列入移交嘛，哦。那我要特别跟委员说明，就是说它里头有涉及到很多界面上的问题，有财务面的问题，有技术上的问题，有技术上的问题。是。那这些问题其实都需要厘清。那另外还有一个，如果要把高架改成地下，有涉及到新北市政府跟桃园市政府的财务的分摊问题，那这些问题都还没厘清。部长，是这个我们都是讲财务，那么一个有效率、有能力的政府，他是知道怎么样把花出的钱可以获利更多回来。当然，如果桃园市政府有这样的能耐，我们当然也很高兴。我们知道讲说啊，现在多花了600亿，其实那个站体的开挖，它的获利会超过3000亿，况且还增加了一条25米的道路。更重要是啊，两边的土地跟房子都会大涨。那最重要的原因是因为桃园的人口太密集，你从中坜到桃园，每一地方都有住家。你把它高架之后，桃园都市切割，所以这个地下化是必然的趋势。那这个钱的问题根本就不是问题，这个只要地下化，政府的获利非常大。所以部长，我现在请教你一下，什么时候可以完成初评跟复评？我跟委员报，其实去年的十二月，那么本来桃园市就有把可行性送上来。这个过程我知道，现在已经有送进来了嘛？那现在还没有送进来。有那个市长前天这两天送进来，对，送进来了。这两天有送进来，对，我会请那么铁工高铁局这边、铁工局这一边呢、啊，尽早来啊排会。大概什么时候？没有啊，他总是要送进来。在520可不可以完成初评跟复评？我们尽可能的尽早来处理，因为初评完以后，那么要还要说不定还有修正意见啊，桃园市政再回来，还有复评的速度加倍，获利三倍。我们希望政府能够有成本概念，好不好？当然，我们也期待就是跟桃园彼此间尽快的来处理这一块。是好，我们希望部长在5月20号之前完成初评跟复评，这个当然要两边啦，我们大家一起努力。对，好，我想我们会全力。我要特别强调的就是，这是只有技术面上问题，决策面的问题当然还是要交给后面的这个新政府去处理了。好，那请部长请回座。院长，我请教你一下，这个吼。现在我们整个国家陷入很大的混乱，最大混乱从中干的建交事件里面，他们又重申了，他们说啊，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，这个中华民国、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唯一合法的政府，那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。来，我请教一下，院长，你认为怎么样？这个是要跟对岸建交的国家、对岸要求的罐头文字。你同不同意？世界只有一个中国。同不同意什么？全世界只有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，这个你同不同意？如果是指的是中华民国，就同意啊。那同意啊，所以中华人民共和国你就不同意。那个对岸的罐头文字，我们根本就不可能去同意、啊。讲得很好。那么，所以它不是中国唯一的合法政府，对不对？因为你的中国是中华人民共和，中华民国，对不对？我们的宪法本来就是这样讲的。是。那么我请教你一下，这个中干。建交的时候，事先我们有没有掌握到情资？外交部其实片面跟我们终止外交关系，那有没有掌握到情资？他们要建交了。他们这个有没有掌握到？双边一直有往，你有没有掌握到情资？我们也有掌握到他们双边。有掌握到？你有没有跟院长报告？这些讯息，平常他们这个因为大陆方面的一些公司，有没有跟院长报告？院长知道不知道这事情？
他们陆续有些往来，那个外交部都有定期的这个所有外交。呈报给你吗？都是同时呈报。都是同时呈报。是的。那我们大概什么时候掌握到这个情资？多久之前？那事实上，他们什么时候开始宣布建交啊？这个正式宣布建交这个时机点呢？当时这个是昨天才决定的，所以昨天你们才掌握到情资。对，但事实上我们之前知道他们已经都一直在往来，而且多久官方人士也有进去，大概有应该这两年多来应该都有在进去。所以他们的外交部里副部长李宝东说绝对不会跟他接触，不会建交，是骗人的。当初他这个片面跟我们终止外交关系的时候呢，他是这个一个个人因素，他没有不顾他甘比亚的名义，也不顾我们双边的关系。那么当时也确实没有中国大陆的因素介入，但是之后因为甘比亚他的这个经济情况非常困难，财政非常困难，所以他一直要找出路。所以你们是很慢才知道的啦，是不是？也不是这样讲，因为我们已经他已经跟我们不是正式邦交关系了，所以我们对这个情资的掌控是一大糊涂啦。我们还是有在掌握。那我再请教你一下，这个跟中国建交，那么中国会不会台湾会不会造成雪崩式的断交？会不会？目前我们跟22个邦交国的关系非常稳固，所以不会断交。目前没有这样的迹象。没有这样。那么蔡英文上台之后会不会有这种现象发生？对不起，请问我说520之后政党轮替会不会造成断交的现象发生？我想我们这个外交是有它的延续性，而且都是大家这个朝野一致支持的。我想我们持续的努力啊，加强我们跟所有邦交国的关系，应该还是会在短期之内看不出来有变化的迹象。我现在请教你一下，中国曾经跟你保证绝对不会跟甘比亚接触跟建交，对不对？陆委会。是这个他们曾多次保证，多次这个在谈话时候或者用书面的都有说过，他们不会。所以院长，他们的保证都是假的啦。我们也表示非常的不满意啊，这一次。对，所以我们七夕就带来七入了，对不对？我们讨饶，他们就鄙视。我们委屈，但是永远不能求全。我想这个跟我们态度没有关系，他如果要骗我们，我们什么态度他们都会骗我们。对。所以好，讲得很好，他什么态度他都骗我们，所以中国他就是一贯用骗的嘛。再来，我先请教院长一下，这个让我们很奇怪，就是现在中国一直在坚持九二共识。院长，就你所知道的九二共识是什么？两岸只有两岸同属一个中国，但是一中各表，我们强调是中华民国。对，是各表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为什么马英九出去不敢讲各表呢？马英九总统在这个马习会的时候非常清楚的讲中国嘛，敢他敢跟对习近平讲说